是轴承的声音还是刹车的声音？我们空转一下，感觉这个声音并不是很大，但是骑行的时候声音非常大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车轮拆掉，看一下里边是轴承的问题还是刹车的问题，因为前边只有轴承和刹车，没有其他的东西。拆开以后，我们发现这个刹车片上的弹簧断了，应该是这个弹簧断了之后刹车片的声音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刹车片取下来，找一个弹簧换上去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弹簧装上去。弹簧装好以后，我们现在把刹车片装回去。问题来了，我问大家一个问题：这个车我收它多少钱合适呢？大家认为？现在这个刹车片装回去，我们现在把轮子装好以后，试一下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。把螺丝打紧了，我们现在试一下。除了有刹车的响声，其他就正常了。